一班政府應有智慧的官，享受過百萬奉身的糧，傳播黎民，只望得到安穩，靠高官佢悉心衝上。香港至今充滿政策不堪，需要愛我哋百姓的人。賠付治療量，請幫幫香港，求賢能為我解詳。無良人狂病佢一錯又錯，無奈公卿都不聞不理，容許烏蠅通通找到喜歡的事字，人無緣無奈意義。看人人同黃句，下一個是我，求改一改官僚之處，人性的光輝促使香港真心改革，人民為上乃所是。